中国土木工程行业最具品牌影响力的学术活动——建造界的年度盛宴——中国土木工程学会2024年学术年会10月21日至23日在苏州召开。本次年会的主题是土木工程融合创新发展。除了有第20届詹天佑奖颁奖，以及钱七虎院士参与主编的《中国大百科全书》第3版土木工程卷首发，苏州轨道交通也在年会上发出了有力的声音。年会分论坛9绿质轨道创新融合由苏州轨道交通和中国土木工程学会轨道分会联合主办，邀请到全国工程勘察设计大师、知名专家做主旨发言，并对轨道交通、数字智慧、绿色节能等创新技术进行推广交流。苏州轨道交通集团董事长金明等3位领导为论坛致辞。集团副总经理王占生以苏州地区盾构磨切钢筋混凝土地墙的研究与实践为主题做了报告。我简单介绍一下我们苏州轨道交通呢，在数字化、智慧化方面做的一些工作，成立了科技发展部，包括对应的有几个子公司，比如我们的创新研究院、我们的大数据公司，还有我们的科技产业公司。第二个呢，集团呢也编制了“十四五”的智慧化发展规划。第三个呢，那么我们也在我们的6号线韩青交站做了相应的试点，引入了这个人工智能的一些技术。那么特别是在这个智慧客服、这个智慧场段，包括我们整个智慧车站的功能，在这个人工智能加持下的一个强化。在现场访问中，我们了解到，苏州轨道交通在数字化、智慧化方面花了大力气。围绕科技成立了3家公司，编制了一系列顶层规划的文件，同时积极开展智慧地铁、AI 加地铁的探索。本次年会紧密围绕国家发展战略，聚焦我国土木工程行业发展热点。而苏州轨道交通参与主办的分论坛，让我们看到了城市轨道交通的前沿科技和数字化、智慧化的发展趋势，也为轨道交通行业的发展带来了新的启发和思考。